我出的这道题，答题者不仅要猜出谜底，还要到我身边来，亲口告诉我，才能算赢。大家听好了，木木跨于心，小和尚光头，古人作反文，凄惨无泪水。这四句话分别代表四个字。小和尚光头。我给大家一炷香的时间，如若未解出，那这道题就只能留到下一届了。这题也太难了，非得才华横溢的景世子来了才能解开。谁说不是呢？景世子，您来了。哎，景世子来了！打出来！是啊，打出来！景世子来了！快打出来！景世子来了！景世子来了！是啊，玉宁，景世子来了！景世子来了！直接打一下吧！木木跨于心，此乃响字；小和尚光头，此乃你字。古人作反文。此乃作字，凄惨无泪水，则为妻子的妻。公子答对了。好，不过啊，这位小姐说了，要亲自在她的身边说出来，才算赢。想你做妻，这四个字说出来，就这么难。好了好了，大家不要再为难景世子了。景世子，不如就将这花灯送与这位姑娘，邀请她共赏这烟花美景，如何？荣景，若你每年能送我魁首花灯，余生我便是孑然一身，只候这一息光明。